向你一面啊，向着你，来，好，林老师听得到吗？听得到，你就不要动。好，林老师、魏老师、江主任、各位同学、各位义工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我叫林月生，我来自龙潭调整站，是第63期初级、中级班结业的。好，在这里我还是首先要感谢2位创办人林老师和魏老师，还有江主任无微的付出。好，还更感谢我的贵人廖瑞凤师姐，介绍我来学这殊胜的长生学。我们只要上完课、开过穴，就可以把我们身体任何不舒服的地方调整得很快速的好转，使我们这双平凡的手成为妙手回春。当我上完中级班，回到家第1天开始，刚好有位邻居到我家来，他说颈部按就是不能转动，我就马上帮他按7和5。说也奇怪，不一会儿呢，他就满身大汗，然后他就说：“我现在可以舒服了，左右可以摆动了。”这是我第1次体验长生学的妙用。还有一次呢，我去参加助念，我前面一位朋友忽然昏倒了，脸色苍白，然后呢，我马上请他坐下来，也是按7和5，也不一会儿功夫呢，满头大汗，大家急忙帮他擦汗，恢复正常。我又再一次体会说，助人为快乐之本的心情，知道长生学这么好。还有呢，如果我要说的话，因为我自家是开店，很多呢有碰到不舒服的人到我店里，我都会义不容辞的帮他调整。还有我一位邻居呢，他自己讲的，他是大肠癌第3期，然后呢不能化疗，又不能手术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有放心导管，常常呢剧烈的疼痛。因为不管哪个时候他到我店里来，我就帮他先按7和5，然后呢，他说原本冰冷的手脚马上就发热了。有这个情形，我再按他的患部，就是肠癌的部分。刚开始呢，好像摸下去会有突然凸起来的现象哈。过了呢10多次以后呢，就不会了然后呢，他那个部位去医院检查也是好了。左右邻居说：“他气色变得好多了。原本呢，血液循环不好的气色是不是很好看，对不对？帮我们调整这么多次以后呢，他就比较好，就像恢复正常了。我们这长生学是不分国籍、不分老少的，因为我家是住在工业区旁边。有一天呢，菲律宾朋友到我店里来说他咳嗽很严重。”问我有没有药可以买，我说没有，我请他坐下来，我也帮他按5号跟喉咙这边。他说好热好热，然后呢也不知道没有多久时间，因为我9点关门嘛他就回家了。第2天他跑来怎么讲呢？阿婆你好厉害，我说不是我厉害，是什么厉害？长生学好。所以说呢，当我们学习以后呢，不管什么时候。就像现在很多人感冒有没有？发烧、咳嗽也是非常好用。我经历过很多次，不管大人小孩，即使你今天身体不舒服，想要去医院看病，未必医师有看。刚好去年不是碰到那个台风吗？连放2天假，连医院诊所都不开那人怎么办呢？到我店里买东西，我说请他坐下，我也帮他按7号、5号，然后呢，他也是全身冒汗，舒服多了我说这是举手之劳而已。我们呢还是要感谢长生学。还有呢，附近小朋友也是感冒发烧他婆婆说，前天晚上整个晚上咳到不能睡觉。他说小朋友又怕打针又怕吃药，就马上联想到找我帮忙我们这个长生学没有任何副作用是吗？然后也帮他按也一样5号
喉咙，所以神奇哦。刚开始也是咳嗽，一样一直咳嗽，但不一会儿功夫就不会了。然后呢，满身大汗，把衣服都湿透了。我叫她婆婆说，赶快拿衣服给她换，换了呢就好了。第二天又换她另外一个孙子，也一样情形，帮她调整。尤其现在呢，外面不是很风行流感吗？就是也一样发烧咳嗽，这很好用。因为我自己本身呢免疫力强，我甚至没有戴口罩，我一样帮别人弄就是呢，第二天他阿公头晕眩，也一样帮他弄，真的是没有一样不舒服，我们都可以应用派上用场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既然呢，我们大家都是非常有福气的人，对不对？有能够参加长生学，我们呢不要忘记我们长生学的宗旨是什么？慈悲救人，随时随地伸出爱心的双手，自助助人。好，我简单讲到这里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，谢谢我记得那时候你在龙潭站的时候，对，都要拿一支雨伞当对，现在都不用了。请问你当时为什么？就是我以很多年的脚步退化，其他身体没有什么任何毛病，我也很少看健保，没有看健保。现在不用。就是慢慢在调整，还是在努力的。现在进步很多，大家给他热烈掌声。我介绍一下我们林月珍师姐，她很认真。龙潭站每个礼拜2次，她每次都会到。她一开始帮人家调整的时候，都气动，她自己动得非常非常厉害。但是最近我看她，好像气动有比较减少了，因为她的整个就像刚才我们讲的他因为腿部退化，整个腰椎、脊椎都退化，所以当时都动得很厉害。对。现在就慢慢进步很多。还有一点我非常特殊，不知道主任讲，因为我家开店嘛随时人家到来需要我调整，我都帮他调整。但是我也没有双方都没闭上眼，也没让他，还有人家买东西我也暂停，但是效果都一样的好呢。对。好，好。因为眼睛闭起来可能人家找错钱了所以眼睛不能闭起来。好，我们再。